接招吧，缝合怪。哎呦喂，我今天就让你知道谁占了老大。哎哎，好弟弟，快帮忙啊！怎么办？一个是哥哥，一个是姐姐，帮不帮？帮不帮？好，我走。连我的话都当不听了是吧？我一想到大哥，社会套路深，你混哪个村？就你嫩了点儿。凭什么你先来了就要听你的？一招之敌，服不服？服了服了，都听大王哥哥的。小样，王王快过来帮我。嗯嗯，真好喝，嘿嘿。我看你今天是想造反了。决战吧，小蛋黄儿。还决战？你个臭弟弟，狗屁不懂，就你还想当大哥？我敢去单挑黄毛，你敢吗？我现在就去，你就是黄毛啊！这怎么又来个傻子？